已经被拆除30年的中华商场，现在随着戏剧热播，掀起怀旧热潮。其实看这个景，我感触非常深啊！我有时候要怀念中华商场的时候，我会特地走到这个天桥上。天桥上今天说故事的人不是魔术师，是专门研究老台北怀旧教主张哲生。对于我们这些曾经经历过那个年代的人，他是让我们可以再回到相同的高度来看这个城市，因为之前我们在走中华商场，就是在这个高度去，在这个城市上行走。东西南北天桥是中华商场符号，也是当年欣赏台北最潮视角。戏剧重现了当年场景，也让研究怀旧成了显学。这个就是汉中街派出所那一个，然后这一栋其实是这一栋。拿出书来仔细比对，从小在万华长大张哲生，大二那一年中华商场拆除，学摄影的他拿相机记录时代变迁。中华商场在以前的台北市是一个地标，很多人从南部来台北坐火车，在他还没有到台北车站之前，会先看到的中华商场上的霓虹灯。至今累积无数旧照片，张哲生的专业23万粉丝一起追踪老台北的 before 跟 after。 看出来了吗？在1972年的西门町呢，汉中街派出所前这里有一条斑马线，而照片中的人就跟我现在一样，从这里走到对面。现在中华路商圈就是老中华商场的蔓延，从北到南8栋商场拆除后，店家外移周边。当初最北栋卖影视设备，现在是开封街影音一条街；最南栋做奖杯、戏剧衣服，如今还在桂林路长沙街。还有老牌唱片行开在中华路上，定做制服店聚在114巷。对，地缘关系还有。你做这么久，客人一定会来西门町、啊、也都记得这个位置。对啊，老唱片行1976年开店，1992年拆除前在现址开分店。唱片行附近中华路114巷，则曾经是学生最爱制服一条街。大部分都是，大部分有一些，因为他们好像年纪长了，不做就不做。这边有大概有10几家吧。11住行娱乐全包，中华商场就是时代缩影。从安置战后的军人中继站，到见证城市发展新旧交替。但那时候还有一个市政府，还有一个说法是要把它改建，把中华路改造成一个台北市的香榭大道。不过现在我们应该知道，香榭大道是指信义区那个地方。80年代台北市发展往东位移，中华商场没落。1992年新建捷运板南线，8栋建筑全拆。还中华路宽大样貌。现在很多人会怀念中华商场，主要是它在一个大家还不想失去它的时候被迫消失了。就像有一些明星急流勇退，因为你不会看到他年华老去，所以他在你的心里永远是存在在最好的那一个阶段。他在某个层面也象征着自己的美好的那段年华，那段岁月。如今东区发展盘整，北市西区门户计划启动，城市继续翻新，中华商场作为象征，怀旧风重现，打造回忆商机。